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傍晚6点，曾一诺提着保温桶，站在丈夫沈泽阳公司楼下。她抬头望向那座灯火通明的写字楼，心里泛起一丝难以言喻的涟漪。沈泽阳已经连续加班快1个月了，回家的时间越来越晚，话也越来越少。保温桶里是他最爱喝的莲藕排骨汤，他炖了整整1下午。他想给他一个惊喜，顺便看看他口中那个忙到脚不沾地的项目进展如何。电梯稳稳停在32层，董事长办公室所在的楼层。走廊很安静，只有他高跟鞋敲击地面的清脆声响。办公室那扇厚重的实木门虚掩着，里面传出一个年轻女人娇嗔的声音，那声音带着一种不合时宜的亲昵，让曾一诺的心猛地一沉。他轻轻推开门，看见一个身材高挑、妆容精致的陌生女人正背对着他，站在沈泽阳的办公桌旁。女人侧着身子，手指几乎要点到沈泽阳的额头上，语气带着几分撒娇般的责怪：“泽阳，你也真是的，这么晚了还不吃饭，身体熬坏了怎么办？我这个董事长夫人可是要心疼的。”董事长夫人5个字像冰锥一样刺进曾一诺的耳朵。她看着丈夫有些疲惫又有些怔忡的侧脸，一股凉意从脚底升起。她走进去，保温桶放在光可见人的办公桌上，发出不大不小的一声咚。办公室里的2个人同时转过头来，沈泽阳的脸上闪过一丝显而易见的慌乱，而那漂亮女人只是微微挑了挑眉，嘴角噙着一丝若有若无、让人看不懂的笑意。曾一诺的目光掠过女人胸前挂着的工作牌，董事长秘书董新月。他冷笑一声，视线直直定在沈泽阳脸上，声音平静却带着 trauma：“ 沈泽阳，你什么时候2婚了？怎么也没通知我一声，我好给你包个红包。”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窗外的夕阳给客厅铺上了一层暖金色的光晕。曾一诺系着围裙，在厨房里忙碌着，砧板上放着洗净的莲藕，圆润饱满，带着泥土的清新气息。他拿起刀，熟练地将莲藕切成滚刀块，动作不疾不徐。这是沈泽阳最爱喝的一道汤，他说只有他炖的才有那种家的味道。想到丈夫，曾一诺手上的动作微微顿了一下，锅里焯好水的排骨正冒着热气。他把莲藕块放进去，加入几片生姜，注入清水，盖上锅盖，调到文火，让时间慢慢熬煮出那份醇厚。他走到水池边，冲洗着沾满淀粉的手指，水流冰凉，抬起头，能看到窗外城市渐渐亮起的万家灯火，其中一盏本该属于他和沈泽阳，最近却常常只有他一个人守着。不过短短半年时间，沈泽阳的公司迎来了一个关键项目的冲刺期，他变得异常忙碌，早出晚归成了常态，就连周末也常常被各种电话会议和应酬占据。曾一诺理解他，男人追求事业无可厚非，他甚至为此辞去了自己那份发展不错的设计师工作，专心打理家务，支持他。他一直觉得这是夫妻之间应有的扶持，可最近他心里总萦绕着一丝若有若无的不安。这种不安并非来自具体的事件，更像是一种气氛的微妙转变。比如沈泽阳回家的时间越来越晚，身上的烟味有时会比酒气更重。比如他接电话时会下意识地走到阳台或者书房，刻意压低声音。再比如他看他时的眼神依旧温和，
却似乎少了些从前的专注和热切。偶尔，曾一诺会自嘲地想，是不是自己太闲了，才会胡思乱想？或许他只是太累了，压力太大了。他甩了甩手上的水珠，用毛巾擦干，走到客厅，坐在沙发上，随手拿起一本杂志翻看，却一个字也看不进去。目光落在墙上的婚纱照上，照片里的沈泽阳眉眼飞扬，看着他的时候，眼里有藏不住的光。那时的他们刚毕业没多久，一无所有，却拥有着无限的快乐和对未来的憧憬。曾一诺轻轻叹了口气，合上杂志。厨房里飘出莲藕和排骨混合的香气，渐渐弥漫了整个房间。这温暖的烟火气稍稍驱散了他心头的阴霾。他决定明天一定要去公司给他送一次饭，也许看到他忙于工作的样子，自己就能彻底安心了。也许只是太久没有像普通夫妻那样一起好好吃顿饭了。接近午夜12点，门外才传来钥匙转动锁孔的声音。曾一诺从浅眠中惊醒，揉了揉眼睛，掀开被子下床。他穿着柔软的居家服，他拉着拖鞋走到玄关。沈泽阳正弯着腰换鞋，背影在灯光下显得有些单薄和疲惫。他的西装外套随意搭在臂弯，领带也松垮垮地扯开了一些。回来了？曾一诺轻声问，接过他手里的公文包。沈泽阳直起身，脸上带着浓浓的倦意，眼下一片淡青。他伸手揉了揉眉心，动作有些沉重。锅里温着汤，要不要喝一点？曾一诺看着他憔悴的样子，心疼地问。不用了，在公司吃过了。沈泽阳摇摇头，声音有些沙哑。他脱掉外套，径直走向客厅，把自己摔进柔软的沙发里，闭上眼，长长吁了口气。曾一诺跟过去，给他倒了杯温水。很累吗？项目进展不顺利。沈泽阳接过水杯，喝了一大口，喉结滚动了一下。还好，就是事情比较多，有点耗神。他的回答有些含糊，目光似乎刻意避开了曾一诺关切的眼神。曾一诺在他身边坐下，能闻到他身上淡淡的烟草味，混杂着清冽的古龙水后调。他以前很少抽烟，除非遇到极大的压力。他伸出手想替他按按太阳穴，却被他不着痕迹的偏头躲开了。我自己来就好，他说着，手指代替他的，用力按压着额角。气氛有一瞬间的凝滞。曾一诺的手僵在半空，然后默默收回，放在膝盖上，指尖微微蜷缩。这时，沈泽阳放在茶几上的手机震动起来，屏幕亮起，显示着一个陌生的号码。他的脸色微微一变，迅速抓起手机，站了起来。我接个电话，你先睡吧。说完，他便拿着手机快步走进了书房，并轻轻带上了门。曾一诺坐在客厅里，能隐约听到书房里传来他压低的、听不清内容的交谈声，语气似乎有些凝重，偶尔还夹杂着几声短促的、类似争执的语调。他看着书房那扇紧闭的门，心里那点不安又悄悄探出头来。是什么电话？需要这样避着他？工作上的机密吗？还是……他不愿再深想下去，起身默默走向卧室，躺在床上，却毫无睡意，睁着眼睛看着天花板上的吊灯轮廓。不知过了多久，书房的门轻轻打开，脚步声靠近卧室。沈泽阳在门口停顿了片刻，似乎是在看他有没有睡着。曾一诺闭上眼，假装发出均匀的呼吸声。他这才轻轻走进来，洗漱，然后在他身边躺下，动作放得很轻很快。身边传来他陷入沉睡后均匀的呼吸声，
可曾一诺却清晰地感觉到，两人之间仿佛隔着一层无形的薄膜。这层膜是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呢？她悄悄转过头，借着窗外透进的微光，看着丈夫熟睡的侧脸，眉头即使在睡梦中也微微蹙着，仿佛承载着千斤重担。她伸出手想抚平那褶皱，指尖却在即将触碰到他皮肤时停住了。最终他还是收回了手，转过身，背对着他，心里空落落的。第二天上午，阳光透过窗帘缝隙洒进来，唤醒了曾一诺。身边的位置已经空了，摸了摸，一片冰凉。沈泽阳又是一早便去了公司。他起身走到餐厅，看到餐桌上留着张便签纸，是沈泽阳龙飞凤舞的字迹。一诺，早饭在微波炉里热一下再吃，今天还要忙，晚上尽量早点回。落款只有一个简单的阳字。曾一诺捏着那张便签看了好一会儿，字迹显得有些匆忙，甚至连句号都忘了点。他走进厨房，打开微波炉，里面是一碗温着的白粥和2个包子，很简单，估计是他在楼下便利店买的。曾一诺没什么胃口，简单吃了几口，便把碗筷收拾了。整个上午，他都有些心神不宁，做家务时常常走神，浇花时水漫出了花盆都未察觉。昨天夜里的那种隔阂感，和沈泽阳接电话时躲闪的态度，像一根细小的刺扎在心里，不碰的时候不觉得，稍稍一动就泛起隐秘的疼。他走到衣帽间，打开属于自己的那个衣柜，里面大多是舒适随意的居家服和休闲装，那些略显正式的职业装已经闲置了很久。当初辞职回家是他和沈泽阳共同商量的决定。他说：一诺，我不想你那么辛苦，等我事业稳定些，你就在家做你喜欢的事就好。他信了，也这么做了。可如今他喜欢的事是什么呢？画画、插花，似乎都提不起太大的兴致，更多的是围绕着这个家和那个越来越晚归的丈夫。曾一诺深吸一口气，从衣柜角落里拿出一条淡紫色的连衣裙，这是他去年生日时沈泽阳送的，款式简洁大方，很适合稍微正式的场合。她换上裙子，站在镜子前打量自己。28岁的年纪，皮肤仍旧紧致，身材也保持得不错，只是眼神里似乎少了几分从前的灵动和锐气，多了些属于家庭主妇的温顺和平淡。她化了个淡妆，把长发松松挽起，露出光洁的额头和脖颈，整个人看起来精神了不少。他要亲自去公司给沈泽阳送午饭，或许看到他工作时的状态，看到他见到他时惊喜的表情，就能打消他心里那些无端的疑虑。更重要的是，他想重温一下过去的感觉。刚结婚那2年，沈泽阳的公司还在起步阶段，他也还在上班，有时下班早了，他会顺路去他那个小小的初创公司等他一起回家。那时候他的办公室里总是堆满资料，员工也只有寥寥数人，但他看到他时，眼里的光亮的惊人，总会放下手头所有事情，拉着他的手问长问短。他们会一起在附近的小馆子吃晚饭，分享一天的经历，虽然清贫，却充满了扎实的幸福感。曾一诺想着，嘴角不自觉地浮起一丝微笑。他走进厨房，开始精心准备午餐，做了他爱吃的糖醋排骨、清炒时蔬，还特地煲了昨晚就想让他喝上的莲藕排骨汤。他把饭菜仔细地装进保温桶，一层一层摆放整齐，仿佛装进去的不只是一顿午餐，还有他那份想要维系温暖、打破隔阂的期待。
提着沉甸甸的保温桶出门时，曾一诺的心跳有些快，既期待又隐隐有些说不清的紧张。正午的阳光有些刺眼，曾一诺站在高耸的写字楼下，抬手遮了遮额前，玻璃幕墙反射着耀眼的光芒，气派非凡。这和记忆中那个位于老旧写字楼里只有几间办公室的小公司截然不同。不过3-4年的光景，沈泽阳的事业就像坐上了火箭。他走进大堂，冷气扑面而来，光滑如镜的地面映出他有些孤单的身影。前台接待小姐换了一张陌生的年轻面孔，挂着职业化的微笑。您好，请问找哪位？我找沈泽阳，沈董事长。曾一诺礼貌地说。请问您有预约吗？前台小姐熟练地翻开预约记录本。没有，我是他。曾一诺顿了顿，家人来给他送点东西。他原本想说妻子，但话到嘴边又改成了更模糊的家人。前台小姐抬眼看了看他，目光在他手中提着的保温桶上停留了1秒，笑容不变。不好意思，董事长正在开一个非常重要的会议，吩咐过暂时不接待访客，要不您把东西留在这里，等会议结束后我帮您转交。曾一诺犹豫了一下，他本想亲手交给沈泽阳，给他个惊喜。会议大概要开多久？他问。这个不太确定，可能是闭门战略会议。前台小姐的回答无懈可击。正当曾一诺不知道是该等还是该走时，一个清脆的高跟鞋声由远及近，一个穿着香槟色职业套裙、身材高挑曼妙的年轻女人走了过来。她妆容精致，头发一丝不苟地束在脑后，颈间戴着一条小巧的珍珠项链，显得既干练又不失柔美。胸前别着的工作牌上清晰地印着董事长秘书董新月。怎么回事？董新月的声音悦耳，但带着一种自然的居高临下感。前台小姐连忙起身解释，董秘书，这位女士找董事长，但没有预约。董新月的目光转向曾一诺，从他精心打扮过的衣着，到他手中略显家常的保温桶，快速而仔细地扫过一遍。那目光谈不上不礼貌，却让曾一诺感到一种被审视的不适，仿佛在评估他的身份，他的价值。您是？董新月微微扬起下巴，露出一个标准的露出8颗牙齿的微笑。我是曾一诺。曾一诺报上自己的名字，期待对方能意识到他的身份。然而董新月脸上的表情没有任何变化，笑容依旧完美。曾女士您好，董事长确实在开一个紧急会议，暂时不方便见客。他的语气客气而疏离，用词是见客，而不是见您或者见家人。如果您有什么东西需要转交，可以交给我，我会确保送到董事长手上。董新月说着，优雅地伸出手，示意曾一诺将保温桶给他。他的手指白皙修长，指甲修剪得圆润整齐，涂着淡粉色的扣单。曾一诺握着保温桶提手的手指紧了紧，眼前这位漂亮的女秘书，言行举止无可挑剔，却总让他感觉有一种微妙的愉悦感，好像他才是这层楼、这间办公室真正的主人，而自己反倒像个突兀的闯入者。不用了，我还是等他一下吧。曾一诺收回目光，语气平静却坚定。他走到旁边的休息区，在柔软的沙发上坐下，将保温桶放在身侧。董新月看着他，笑容不变，只是眼底似乎掠过一丝极快的光。那您请自便，如果需要喝水，可以告诉前台。说完，他转身，高跟鞋敲击地面，发出自信而规律的声响。
走向董事长办公室的方向。曾一诺看着他的背影，心里那股说不清道不明的异样感又加深了几分。休息区正对着员工办公区，用一面透明的玻璃墙隔开。曾一诺坐在沙发上，能清晰地看到里面员工们忙碌的身影。键盘敲击声、电话铃声、低声交谈声隐约可闻，一派繁忙景象。他耐心地等待着，时间一分一秒过去，沈泽阳的会议似乎开得格外久。期间，有员工路过休息区，会好奇地看他一眼，但很快就匆匆走开。曾一诺百无聊赖地翻看着手机，却没什么心思浏览。他的注意力被玻璃墙内2个正在咖啡机旁休息的女职员的低声交谈吸引了。听说没？卢总那边最近动作挺多的。嘘，小点声，可不是吗？感觉董事长的压力很大啊，你看这几天脸色都不太好。哎，关键时期嘛。不过董秘书倒是真厉害，这么复杂的局面也能帮董事长处理得井井有条。是啊，深得信赖呢，好多重要文件都经他的手。听说有些核心数据，董事长都放心交给他整理。人漂亮，能力强，又会来事，怪不得。后面的话音压低，带着些许暧昧的笑意，听不真切了。曾一诺的心微微一沉，董秘书应该就是刚才那个董新月吧？深得信赖，处理重要文件，接触核心数据，这些词汇组合在一起，勾勒出一个精明强干、地位特殊的女秘书形象。联想到刚才董新月那种隐隐凌驾于普通秘书之上的气场，曾一诺心里的疑云又开始聚集。他知道沈泽阳公司最近有个至关重要的项目，竞争对手虎视眈眈，他压力大，倚重得力助手本是正常之事，但不知为何，听到员工用那种带着些许羡慕又有些暧昧的语气议论董新月时，他心里很不舒服。他又想起沈泽阳最近深夜避开他接的电话，那些凝重的低语，会不会也和这位能力出众、深受信赖的董秘书有关？一种本能的不安让他坐不住了。他站起身，决定不再被动地等下去。他要直接去办公室门口等，就算会议没结束，至少离他近一些，或许能冲淡这种莫名的心慌。穿过办公区，走向深处那间最大的董事长办公室，越靠近，环境越发安静，地毯吸走了脚步声。就在他快要走到门口时，旁边消防通道虚掩的门里传出一个略显焦急的男声：“王总，您别急，这个价格我真做不了主，得请示董事长。我知道您为难，但这是沈总早就答应过的。哎，现在董秘书那边卡着，说流程不合规，谁说不是呢？可董秘书说了，现在是非常时期，一切得按新规矩来。他也是为董事长分忧。是，我明白，我再想办法跟董秘书沟通一下。”通话似乎结束了，接着是打火机点烟的声音，伴着一声无奈的叹息。曾一诺的心跳骤然加快。一个供应商拿着沈泽阳答应过的条件，却被董秘书以新规矩为由卡住，而且听那人的语气，对这位董秘书似乎颇为忌惮，甚至有些怨言，却又无可奈何。这位董秘书的权力似乎比他想象的还要大，他不仅处理机密文件，还能在一定程度上代替沈泽阳做出决策，或者至少是施加重要影响。曾一诺深吸一口气，压下心中的波澜，继续朝办公室走去。他告诉自己，不要捕风捉影，也许只是下属理解有误，或者沟通出了问题。他应该相信沈泽阳，
董事长办公室门外的助理座位空着，想必是去吃饭或者处理别的事情了。厚重的实木门依旧紧闭着，隔音效果很好，听不到里面的任何动静。曾一诺站在门口，犹豫着是敲门还是继续等待。就在他抬起手准备轻轻叩门的时候，门内突然传来一个提高了音量的女声，声音透过门板有些模糊，但依然能听出是董新月的声音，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强势。李总，我想我刚才已经说得很清楚了，这个项目现在由我全权跟进，所有的对接事宜都必须通过我。董事长很忙，没有时间处理这些琐碎事务，希望你明白。曾一诺的手僵在了半空，全权跟进，必须通过他，这已经不是普通秘书的职权范围了，更像是一个项目负责人的口吻。门外安静了几秒，似乎在听对方说话，然后董新月的声音再次响起，带着一丝不耐烦和淡淡的嘲讽。李总，你跟我摆什么资历？别说你现在只是个小小的供应商，就算是你公司老板来了，现在也得按我的规矩办。我可是未来的董事长夫人，我说的话就是董事长的意思。董事长夫人这5个字如同惊雷，炸响在曾一诺的耳边，他浑身血液仿佛瞬间凝固了，一股寒意从脊椎直冲头顶。昨晚在家中听到的类似玩笑般的话，或许还可以理解为听错了，或者是一时口误，但此刻在公司的正式场合，面对生意上的合作伙伴，董新月竟然再次以董事长夫人自居，这绝对不是玩笑，也不是口误，这是赤裸裸的宣誓，是意图明确的越界。曾一诺只觉得一股怒气混合着巨大的荒谬感和心痛，猛地涌上心头。他再也无法冷静，也顾不上什么礼貌和分寸了。他一把推开了那扇沉重的实木门，办公室里的景象映入眼帘。沈泽阳坐在宽大的办公桌后，似乎正低头看着文件，眉宇间带着疲惫，而董新月就站在他的办公桌旁，一只手甚至还随意地搭在桌沿，身体微微倾向沈泽阳，那姿态亲近的近乎僭越。他手里拿着手机，显然刚刚结束那通盛气凌人的电话。看到曾一诺突然闯入，办公室里的2个人都愣住了。董新月的脸上飞快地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慌乱，但随即恢复镇定，甚至嘴角勾起一抹极淡的意味不明的弧度。沈泽阳抬起头，看到站在门口脸色苍白的妻子，眼中充满了惊愕。他似乎完全没料到他会出现在这里。曾一诺的目光掠过董新月那张漂亮却此刻显得无比刺眼的脸，最终定格在沈泽阳脸上。他走过去，将手里沉甸甸的保温桶咚的一声放在光洁的桌面上，声音在寂静的办公室里显得格外突兀。她看着丈夫那双写满错愕的眼睛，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紧紧攥住，疼得几乎无法呼吸。她极力维持着表面的平静，但声音里却带着无法抑制的颤抖和冰冷的嘲讽。沈泽阳，你什么时候二婚了？怎么也没通知我一声，我好给你包个红包。办公室里霎时间陷入一种死寂般的沉默，空气仿佛凝固了，连窗外的车流声都变得遥远而不真切。沈泽阳脸上的惊愕迅速褪去，转变为一种极度复杂的情绪，有难以置信，有一丝慌乱，但更多的是一种沉甸甸的让人看不懂的凝重。他的目光迅速扫过站在一旁的董新月，眼神锐利如刀。董新月在曾一诺那句冰冷的质问出口时，
脸色微微白了一下，他下意识地看向沈泽阳，眼神里带着几分委屈，几分求助，还有一丝挑衅。曾一诺将所有情绪尽收眼底，心一点点沉入冰窖。他等着沈泽阳的解释，哪怕是一句愤怒的否认，或者是对董新月的呵斥。然而下一秒发生的事情彻底超出了他的想象。沈泽阳猛地从办公桌后站了起来，他的动作很大，带动椅子向后滑，发出刺耳的摩擦声。他的脸色阴沉的可怕，目光死死盯住董新月。在曾一诺和董新月都还未反应过来之际，他扬起手，啪！一记清脆而响亮的耳光，结结实实地扇在了董新月那张妆容精致的脸上，力道之大，让董新月猝不及防地踉跄了一下，差点摔倒。他捂住瞬间红肿起来的左脸颊，难以置信地瞪大了眼睛看着沈泽阳，眼睛里顷刻间涌上了屈辱和震惊的泪水，渲然欲泣。沈总，你闭嘴！沈泽阳的声音冰冷刺骨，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狠戾。谁给你的胆子，在外面胡言乱语，败坏我的名声？董事长夫人，你也配？立刻给我滚出去！董新月捂着脸，泪水顺着脸颊滑落，弄花了他精心描画的眼线。他看了看暴怒的沈泽阳，又看了看站在一旁同样被这一幕惊得目瞪口呆的曾一诺，眼神复杂难明，有怨恨，有算计，最后转化为一种深深的委屈。他什么也没再说，低下头，捂着脸，快步冲出了办公室。门被他用力带上，发出砰的一声巨响，在整个楼层回荡。办公室里只剩下曾一诺和沈泽阳两个人。曾一诺怔怔地看着丈夫，大脑一片空白。她预想过很多种沈泽阳的反应，可能是解释，可能是安抚，甚至可能是恼羞成怒的争吵，唯独没有料到他会用如此极端、如此暴力方式来处理。这一巴掌看似是在维护他，是在澄清误会，是在惩罚董新月的口无遮拦。可是为什么他的反应会如此激烈，如此不合常理？这一巴掌非但没有让他感到丝毫被维护的快意，反而让他心底升起一股更深的寒意。这不像他认识的那个沈泽阳，他认识的沈泽阳即使在愤怒，也向来冷静克制，尤其对待下属极少失态，更不会对一个女人动手。眼前这个满脸戾气的男人，陌生的让他害怕。沈泽阳打完那一巴掌后，胸口剧烈起伏着，似乎余怒未消。他看向曾一诺，眼神里的戾气还未完全散去，试图解释：一诺，你听我说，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他是新来的秘书，不懂规矩，口无遮拦。曾一诺看着他急于辩解的样子，忽然觉得无比疲倦和心寒。他摇了摇头，往后退了一步，避开了他伸过来想拉他的手。沈泽阳，他的声音很轻，却带着一种彻底的失望。你让我觉得可怕。说完，他不再看他，转身，头也不回地走出了这间让他窒息的办公室。曾一诺几乎是跑着冲进了电梯，电梯门合上的瞬间，他强撑的坚强彻底瓦解，背靠着冰冷的轿厢壁，滑坐到地上，眼泪无声地汹涌而出，模糊了视线。脑海里反复回放着刚才办公室里那令人心碎的一幕，董新月那句刺耳的董事长夫人，沈泽阳那记狠厉的耳光，他脸上那种陌生的暴怒和急于辩解的神情，每一个画面都像一把钝刀，在他心上来回切割。他为什么不解释？如果他问心无愧，大可以冷静地说明情况，斥责董新月的不当言行，
何必用这么激烈的方式？那一巴掌打的是董新月的脸，却像是在掩盖什么，或者表演给谁看？表演给他看吗？为了证明他的清白，可这证明的方式太过残忍，也太过蹊跷。还有董新月最后那个复杂的眼神，那不纯粹的委屈，里面似乎掺杂了别的东西。曾一诺的心乱如麻，巨大的悲伤和怀疑几乎要将他淹没。他不知道自己是怎么回到家的，空荡荡的房子里还残留着早上他精心准备午餐时留下的些许烟火气。可现在这一切都显得无比讽刺。他把那个装着爱心午餐的保温桶随意放在玄关的柜子上，仿佛那是什么烫手的东西。手机安静地躺在包里，没有电话，也没有信息。沈泽阳没有追出来，也没有任何解释。这死一般的沉寂，更像是一种默认。曾一诺蜷缩在客厅的沙发里，抱着膝盖，看着窗外逐渐暗淡下来的天色。从阳光明媚到华灯初上，他一动不动，像一尊失去灵魂的雕塑。他想起了很多以前的事，想起他们刚结婚时住的出租屋，冬天没有暖气，两人挤在一张小小的床上互相取暖。想起沈泽阳拿到第一笔投资时，兴奋地抱着他转圈，说一定要让他过上好日子。想起他决定辞职时，他郑重的承诺：一诺，谢谢你为我付出，我绝不会辜负你。言犹在耳，人心却似乎已经变了。是因为他成了只知道围着灶台转的家庭主妇，失去了吸引力吗？是因为那个年轻漂亮、精明干练的董秘书更能与他并肩作战，更能给他事业上的注意吗？所以董事长夫人这个称呼并非空穴来风。所以他那反常的一巴掌是心虚，是划清界限，是做给他看的戏。无数个疑问和可怕的猜测像潮水般涌来，几乎让他窒息。夜幕彻底降临，城市灯火通明，却照不亮他心底的黑暗。门外终于传来了钥匙转动的声音。曾一诺没有动，依旧保持着蜷缩的姿势。沈泽阳走了进来，客厅里没有开灯，只有窗外透进的光线勾勒出他疲惫的轮廓。他打开灯，看到沙发上的曾一诺，愣了一下，脸上露出复杂的神色，有愧疚，有疲惫，还有一种欲言又止的挣扎。一诺，他沙哑着开口，走到沙发边，想在他身边坐下。别碰我。曾一诺的声音冰冷，没有一丝温度。他抬起头，看向他，眼睛里布满了血丝，却干涩的流不出一滴泪。沈泽阳，我需要静一静，在你没有给我一个真正合理的解释之前，我们暂时分开冷静一下吧。沈泽阳伸出的手僵在半空，脸色瞬间变得灰败。他张了张嘴，似乎想说什么，但最终只是颓然地垂下了手。好，我先去客房。他低声说，声音里充满了挫败感和深深的疲惫。他转身默默走向客房，背影显得异常落寞。曾一诺看着他的背影，心像是被撕成了两半，一半在为他此刻的落寞而心疼，另一半却为那无法解释的真相而冰冷坚硬。城市的另一端，一家隐秘的私人茶室，沈泽阳坐在古朴的茶桌前，对面是一位精神矍铄、目光睿智的老者傅宝山。茶香袅袅，气氛却有些凝重。沈泽阳脸上的疲惫显而易见，眼下带着浓重的青黑色。傅老，今天的事情您大概听说了吧？沈泽阳的声音带着沙哑。傅宝山缓缓斟了一杯茶，推到沈泽阳面前，眼神深邃，闹得动静不小。我想不知道也难。董新月那边反应如何？沈泽阳端起茶杯，却没有喝，
指尖微微用力，他挨了打，自然是觉得委屈，但卢建明那边应该会更相信他受辱后提供的消息了。他的语气冷静，甚至带着一丝冷酷，与白天在办公室里那个暴怒的董事长判若两人。傅宝山轻轻吹着茶汤，点了点头，苦肉计用得狠了点，但效果应该不错，只是委屈了你家那位了。提到曾一诺，沈泽阳的眼神瞬间暗淡下去，露出一丝真实的痛楚。他深吸一口气，努力维持着语调的平稳。一诺他很伤心，也很生气，我没办法跟他解释。卢建明安插董新月在我身边，目的就是监视我，窃取核心资料，尤其是在这个关键项目上，他收买了董新月，许了他重利，甚至暗示他只要扳倒我，将来沈泽阳顿了顿，嘴角泛起一丝冷笑，将来扶持他坐上真正的董事长夫人之位也不是不可能，所以董新月才会那么有恃无恐，几次三番的试探，甚至故意让一诺听到那些话。傅宝山叹了口气，人心不足蛇吞象，卢建明是公司的老人，也是大股东，野心勃勃，他知道这个项目对你、对公司意味着什么，想趁机夺权，取而代之。沈泽阳点点头，眼神锐利。我早就察觉了董新月不对劲，也暗中掌握了他们联系的证据，但卢建明很狡猾，一直没有亲自出面，直接证据不足，所以我将计就计，故意表现出对董新月的信任和依赖，让他接触一些经过处理的核心资料。今天这一出戏，一是为了进一步取信卢建明，让他以为我和一诺夫妻失和，后院起火，疏于防范；二来也是把董新月彻底逼到他的阵营，让他为了报复我，更卖力地窃取我不小心泄露给他的最终方案。那个方案是个陷阱，只要卢建明敢用，在明天的董事会上发难，他就会彻底暴露，万劫不复。傅宝山沉吟片刻，风险不小，万一一诺误会太深。沈泽阳痛苦地闭上眼，我知道，但我没有更好的选择。卢建明手段阴狠，如果让他知道我已经察觉，我怕他会对一诺不利，只有让他也相信我变了心，让他置身事外，表现得对我失望透顶，才是最安全的。那一巴掌，我是打给可能隐藏在暗处监视的人看的。我必须让卢建明相信，我已经彻底被董新月迷惑，并且为了维护他，不惜伤害自己的妻子。茶室里陷入短暂的沉默，沈泽阳睁开眼，眼神里充满了挣扎和歉疚。等明天一切都结束后，我会向一诺坦白一切，请求他的原谅，无论他能不能原谅我，我都认了。傅宝山看着他，目光中带着一丝同情和赞赏。成大事者，有时不得不忍辱负重，只是苦了你们小两口了。明天我会准时出席董事会，为你作证。沈泽阳举起茶杯，以茶代酒，多谢父老。茶杯相碰，发出清脆的响声，如同决战前的号角。次日，公司最大会议室，气氛庄重而压抑，所有董事齐聚一堂，即将决定公司下一个关键项目的最终方向。沈泽阳坐在主位，神情平静，看不出昨夜几乎彻夜未眠的痕迹。曾一诺并没有来，他把自己关在家里，拒绝接听任何电话。会议进行到一半，关于项目方案的讨论正酣。大股东卢建明，一个面相精明、头发梳得一丝不苟的中年男人，突然打断了发言者。他清了清嗓子，脸上带着志在必得的笑容。诸位，关于这个项目，我这边有一套更优化、
更具前瞻性的方案。我认为，远比沈总目前主导的这个保守方案更适合公司未来的发展。此言一出，满场皆惊，所有人都看向沈泽阳，这是公开的挑战和逼宫。沈泽阳抬眸，目光平静地看着卢建明，淡淡道：“哦，卢总有更好的方案，不妨拿出来，大家探讨一下。”卢建明得意地笑了笑，示意助手开始播放 PPT， 屏幕上展示的方案、核心数据、技术路径，甚至一些独特的创意点，都与沈泽阳团队准备的方案高度雷同，但又在关键处做了看似优化，实则致命的修改。一旦实施，公司将面临巨大的技术和财务风险。董事们议论纷纷，不少人被这份看起来更完美的方案所吸引。卢建明侃侃而谈，目光不时瞥向沈泽阳，带着挑衅：“沈总，你觉得这份方案如何？是不是比你的原计划更有竞争力？”沈泽阳没有说话，只是静静地看着他表演。等到卢建明几乎要将方案吹捧上天时，沈泽阳才缓缓站起身，他的目光扫过全场，最后定格在卢建明脸上，眼神骤然变得锐利如鹰。卢总的方案确实看起来很完美，但是我很想问卢总一个问题，这份方案里关于星核技术的关键参数，以及应对黑曜石壁垒的后备方案设计，这些高度机密的、尚未申请专利的核心内容，你是怎么得到的？卢建明的笑容瞬间僵在脸上，眼底闪过一丝慌乱，但强自镇定。沈总，这是什么意思？这些当然是我们团队自主研发。自主研发？沈泽阳冷笑一声，打断他。他拿起遥控器，轻轻一按，会议室的大屏幕上立刻切换了画面，一段清晰的监控录像开始播放。画面里是董事长办公室外间的秘书办公区。深夜，员工早已下班，只有董新月一人。他警惕地四下张望后，用权限卡打开了沈泽阳办公室的门。过了一会儿，他拿着一个小巧的 U 盘走了出来，快速插入自己的电脑进行操作。同时，另一段音频开始播放，是卢建明和董新月的通话录音。放心，只要拿到最终方案，沈泽阳就完了，答应你的，一分不会少。卢建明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冷汗涔涔而下。他猛地看向坐在角落记录会议纪要的董新月，董新月早已面无人色，浑身颤抖。沈泽阳声音冰冷，掷地有声：“卢建明，你收买我的秘书，窃取公司最高商业机密，篡改方案，意图在董事会误导决策，损害公司利益，证据确凿，你还有什么话说？”真相在这一刻大白于天下。会议室里一片哗然，所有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反转震惊了。保安进来，带走了面如死灰的卢建明和抖如筛糠的董新月。会议结束后，沈泽阳第一时间拨通了曾一诺的电话，电话响了很久才被接起，那头是沉默。一诺，沈泽阳的声音带着深深的疲惫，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一切都结束了，对不起，让你受了这么大的委屈。你现在在家吗？我想见你，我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你。电话那头传来了压抑的、细微的啜泣声。曾一诺坐在家里的沙发上，面前的电视里正播放着本地财经新闻的快讯。据悉，泽阳科技今日董事会突发变故，大股东卢建明因涉嫌商业间谍罪被带走调查。她听着电话里丈夫沙哑而充满歉意的声音，看着新闻里冷静沉着、扭转乾坤的沈泽阳，
昨天那让他心碎欲裂的一幕，那记狠厉的耳光，董新月嚣张的言辞，所有的画面在这一刻都有了完全不同的解释。那不是背叛，不是变心，那是一出自编自导、忍辱负重的戏，是为了保护他，是为了揪出内鬼，是为了守护他们共同的心血。泪水模糊了视线，但这一次不再是绝望和心寒，是后怕，是释然，是难以言喻的心疼。心疼他独自承受了那么多压力，演了那么大一出戏，甚至不惜让他误会，让他伤心。我在家。他哽咽着，终于说出了这3个字。电话那头，沈泽阳长长地如释重负地松了口气。等我马上回来。挂断电话，曾一诺擦干眼泪，走到玄关，将那个昨天被他冷落的保温桶轻轻地拿进了厨房。他决定重新给他热一碗汤，这一次汤里要加多一点理解和心疼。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故事精彩吗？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